好，第二集我们去国防炮镇公园和奇迹咖啡拍景点吧。不用怕不知道，那我们上去吧。有低消哦。因为是景点的关系，所以价格会比较高。从外面看飞机比较可惜的是，去的时候现在都在施工。那我们去下一个景点吧，国防炮镇公园。有飞机。哇好。那我现在踩第二个点，国防炮镇公园。不过比起飞机上，好像飞机上还是比较厉害。我们现在走这个斜坡，这附近都在施工。这也太适合打野炮了。请忽略我刚刚说的话，不好意思。刚好有一台飞机，是不是放弃了？这架是长荣的 A321，不是，说错了。我的第一个进场是长荣的787。远东加油好吗？台湾的国际航空不能再少一家了。
本来要拍阿联酋的 A380，结果殊不知他来的时候，他是在另外一个跑道，所以 GG 啦。哇，太远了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再麻烦帮我按个赞，按个赞。发片速度很慢，因为我很懒，不好意思啊。那我们就这样啦，拜拜。